小鱼要开车载我出去玩。哇，这按钮也太多了吧？到底哪些能按，哪些不能按，我根本看不出来。来，安娜投钱，它可以一大一小玩哦。嘣嘣，要开始喽！这边可以，哎，这个可以这样说。这个好帅！哇，这警车呢？重机耶！有哪些按钮？喇叭。加速，然后这边还有可以开这个左边右边的灯。它时速表，时速表是真的可以动。中间几车都亮了。前去追捕，抓到犯人，赶快前往下一个地点帮忙。所以我是跟你出任务啊。发现有人超速了，超速22公里，请林迪安娜前去抓犯人。吹油，你还是没有了，没有了，结束了，没有了耶。这就是重机的摇摇车，好玩吗？想跟大家说什么？拜拜。